你们知道妻如李木婉的下场有多惨吗？王灵施展出最强生死意境，让妻如李木婉的斩白形神俱灭。书接上回，伴随着王灵的出现，无数黑色游魂从天而降，冲向那些密密麻麻的虫子，而虫子仿佛是遇到了天敌，他们挣扎着从云天宗弟子体内钻出，疯狂逃匿。所有云天宗弟子只要没有彻底死亡，都在阵阵阴风吹动间被王灵救了下来。李木婉怔怔地望着斩白身后之人，他眼中的泪水不由自主地流下。尽管王灵的容貌有所改变，可他还是一眼就认了出来。此刻斩白的身体一颤，他竟然没有察觉到对方是何时出现的，这只能说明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对方的修为要高于自己。当斩白猛地转身看向王灵时，他目光中露出了难以置信的神色，并且不由自主地后退了几步，颤声说道，竟然是你，曾牛。整个云天宗在听到曾牛二字后全都沸腾了起来。要知道曾牛近日可是朱雀星最受瞩目之人，就连红蝶都在此人手中断掉了一臂。王灵目光森寒，这种眼神只有在屠杀藤家时才出现过，这是王灵愤怒到极致的表现，是他爆发出强大杀机的征兆。而后王灵冷声说道，是你要灭云天宗，让婉儿给你做侍女吗？正所谓人的名数的影，还没有开战，斩白心中就升起了退意，于是对着王灵说道，我不知你是云天宗之人，此事是我鲁莽了。王灵怒斥道，一句鲁莽就想了结今日之事吗？随后王灵掏出镜幡，化作一杆黑色长枪轰杀向了斩白。长枪一出，天空瞬间被浓密的黑雾覆盖，斩白的那些虫子像是遇到了致命的克星，纷纷发出尖锐的鸣叫。斩白见王灵不肯放过自己，他迅速手捏法印，从眉心处冲出一条蜈蚣虚影，将他整个人紧紧包裹，形成一个巨大的肉茧进行防御。只不过长枪的威力足以撼动天地，直接破开了斩白的防御，让其大口咳血。斩白神色惊恐，王灵这一枪当中夹杂着生死意境，若非他的体质特殊，怕是在王灵意境之下立刻便会身受重伤。接下来王灵目光森寒，他右手指天，身后出现一副巨大的画卷，并冷声说道，你很幸运能够成为生死意境下的第二个祭品。只见那副画卷越来越大，气势磅礴无比，最后几乎笼罩方圆十里之内。这一次王灵全力施展出自己的生死意境，他将自己所感悟的天道轮回全部转化为了天地之力。随后那副庞大的画卷中浮现出一个漩涡，可以看到漩涡中有很多狰狞的面容，这些人全都是丧命于王灵手中的修士。王灵所掌握的意境正是生死轮回，除非斩白的意境能够达到化神中期，否则他的任何反抗都将徒劳无功。斩白嗜血的双眸中闪过一丝恐惧，他眉心的蜈蚣虚影再次闪动，并化为百丈之长。让人震惊的是，蜈蚣的头部之下还有另一个头颅，而那正是斩白的面容。原来这就是斩白的元神，当年在九幽内，他与此兽的元神合为一体，这才得以成功晋级化神境。斩白的元神出现后，他脱离躯体冲向高空，张开血盆大口，想要将那巨大的画卷吞噬进去。王灵眼中露出不屑的神色，大喝道一声，自不量力。下一刻，画卷中的漩涡急速放大，将斩白的元神吞噬并消磨。当漩涡内的惨叫声彻底安静后，天劫画轴也随之消失，仿佛从未存在过。王灵捡起斩白的储物袋，发现其中除了密密麻麻的虫子别无他物，于是便在储物袋上施加了一层封印后便转身离开了战场。而此刻李木婉看着王灵露出喜悦的神色，可他刚要说话就剧烈咳嗽起来，不由自主地瘫倒在了地上。王灵急速来到李木婉一旁，抱住他的躯体飞向东首阁楼，随后又对周围的长老说道，任何人在我出关之前不得外出。刘斐与宋清等长老连忙称是，一个巨大的光芒笼罩在了云天宗之上，幸存下来的弟子也纷纷接到命令，这段时间不得外出。片刻过后，王灵抱着李木婉来到了东首阁楼之中。如今的李木婉已经面无血色，身体极为虚弱，散发着浓郁的死气。王灵见状拿出极品灵石，并打出一道道灵力灌入到了李木婉体内。经过了三天的治疗，李木婉的身体慢慢恢复了生机，并苏醒了过来。他看到王灵后开心地说道，王大哥，你还会走吗？王灵认真地回应道，不会走了，我会每日为你调理身体，等到你的身体好些之后，我一定可以帮助你完成结婴。李木婉听到王灵的承诺后，他靠在王灵的肩膀上又渐渐睡下了。即便是在睡梦中，他嘴角依旧露出开心的笑容。许久之后，王灵走出阁楼，他的脸色瞬间阴沉下来。等候在外的几位长老不由自主地屏住呼吸，曾经元婴期的王灵就足以让他们忌惮，今日所展现的实力更胜从前。在这些长老心中，王灵绝对是一个比曾牛更可怕的名字。